女人，所以它是共用的。但是讲到妻子呢，它就会用单数 singular， 所以从11节到15节呢是单数的，指好像我们在读英文的 a woman、the woman、a the 单数和复数的意思，明白我讲吗？就是说从11节呢，如果你这样读了。从11节我再重新读过啊，我再重新你就很容易明白了。妻子要沉静邪道意味顺服，我不许妻子讲道，也不许她管辖男人，只要沉静，因为先造的是亚当，后造的是小娃，且不是亚当被受引诱，乃是妻子被引诱。现在罪里，然而妻子若残存信心、爱心又圣洁之手，就在生产上得救。那这个11节到15节是讲妻子的，那为什么呢？因为呢，保罗引用亚当和夏娃，对吗？亚当、夏娃是什么身份？是夫妻身份，对吧？然后他说最后一节啊，这15节啊说，然而女人若常存信心、爱心又圣洁之手，就必在生产上得救。谁讲？单身女人不能生孩子的。对吗？如果一个单的女人是不能够一个人生孩子的，现在人啊接种啊，现在很多现在有了，所以很多东西是很冲击圣经的教导。现在世界的东西啊，世界的 trend 啊，找不卖搞饮料，一家就精子来怎样？很多东西已经是违背圣经，他做整个世界的趋势是违背圣经的教导，是来冲击圣经的教导。有一般的女人，就算要结婚，她说我生囝，我搞一卖生囝哎，有这样的说，有这样的思想的女人。现在的女人，生孩子怕痛啊，生孩子身材会跑掉，所以我不生。这也不是圣经的教导来的。圣经告诉我们说的很清楚说唯常存信心、爱心又圣洁之手，必在生产上得救。无生囝无限得救啊！那就是講係生兒啊！感謝主啊！感謝主咯，已經生過囝。所以你看啊，那我们也不能断章取义这样解释掉圣经的但是是真的，女人你一定要在生产上得救的，因为为什么？这是上帝的心意和计划。上帝要每一个家庭，上帝不是要每一个人单的。那我再回去上帝的，我要让你看到整个计划，上帝创造整个宇宙、整个世界，我们人类的计划的心意在哪里？上帝创造每一样东西，神创造天地，什么都创造好了。第六天他创造了人。当他看到有太阳、有月亮、有什么、有天、有地后，上帝说 good 很好。上帝做了说很好的，但是唯独到创造亚当的时候，上帝说不好。每天你会去读你圣经，你去读创世纪的看，当阿当被创造以后出来了，他说不好，为什么不好？独居不好，他一个人不好，要给他找一个配偶，这才是上帝的心意。当然，我说有些人说我为神为神服侍啊，我要爱神，我单爱神，所以我不要嫁人，我不要娶老婆，我可以吗？可以，这是恩赐 ，a gift of celibacy， 就是独守独身的恩赐，不是每个人都有的。上帝创造每一个男人和女人都好色的，你有性的需要的。因为上帝给了恩赐来的，因为他要所有的人都繁衍众多，所以马路生囝啊，生一个咪个生咧，根本不合乎上帝心意的。愈生愈济咯，第好是半路嘅一路啊，咁样马路容易以现在社会啊，因为要养孩子，要教育孩子很重培啊，是不可以啦，不能的。你上帝的心意啊，他要人类遍满众多，治理全地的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如果养孩子是不用钱的，政府资助的话，能够生10个就生10个，因为政府没有资助。新加坡有资助的啊，都生一个政府都唔知鼓励攞錢，他鼓励人口要多。我们马来西亚不鼓励咯，中国也不鼓励嘛，你只能生一个，因为人口太多了。真的，遍满全地上帝的心意，成为家庭是上帝的心意，不是。
从来，你看现在很多的思想啊，女人呢，尤其是现在很前卫的女人的思想，都是反对圣经的。保罗在这里跟妻子讲，要沉浸学到一位顺服，我不许女人讲道。在讲道这个原文呢，不是说讲道，就是教训嘎西啊。我不许女人嘎西男人，就是说我不许妻子去教训丈夫，也不许他管其他男人。只要沉静、长存信心、爱心，又圣洁自守，必在神场上得救。OK， 我要解释一下，今天很多的家庭不蒙福。哦，你女人，如果你听了你反对我的话，你不用举手，但是我要跟你讲的是圣经的原则。你反对你的Mike， 为什么你这样讲？我带你回答圣经。很多家庭不给上帝祝福，不蒙福，不成为蒙福的家庭，是因为他的家庭颠三倒四。如果你可以看家庭，尤其是现在社会呢，男人不像男人了，女人不像女人。今天我总称现在的社会啊，现在社会现象，以按照圣经的原则来讲，男人不像男人，女人不像女人，男不像男，女不像女。人家真的，为什么这样讲？我解释。你看呢？以前早在几百年前，以前的女人是没有地位的，甚至她就嫁给老公，嫁鸡随鸡，嫁狗随狗了。那个男人好不好，就是他的命啊。他们女人很认命。现在的女人，你跟她讲命啊，导龙姐，你看呢？现在的社会，现在的状况呢，女人的赚钱的能力和赚钱的那种收入和他们的不输男人的。甚至我身边有几个女生我认识过，男生我认识的，他老婆跟他讲。或者他跟他的老公讲啊，你在家里顾孩子就好了，我去外面赚钱。但如果经济命脉是落在女人的手上的时候呢，女人的发言权就多像多嘛，令婆赚钱，你听话，对吗？所以呢，当你这样的时候呢，原则上你看来好像是没有错的。但是呢，它不是合乎上帝的心意。圣经讲，男人是一家之主，男人是一家之主。上帝 ，OK， 就算你没有全时间呼召，你要找回上帝在我们每一个人的身份的呼召。女人有女人的呼召，还没有全时间被上帝呼召。好像我以前还没做传道人的时候，我做生意，我是有做一个生意人的，我做一个生意人的呼召。我在商场上要永神益人，要做一个好的见证。今天做传道人，我要以传道人的身份来永神益人。以前我还小时候，我做学生的时候，我第一个呼召是学生，还不是上帝，还不是服侍上帝的。我要做好学生，做好榜样。所以呢，在家中的太太、家中的先生的丈夫，你要做一个好的榜样。今天的男人，坦白说，今天男人比以前的男人呢比较不负责任。男人刚过往的社会里面呢，他无骨、无镜头他无得顶，不一样了。当然，我也不是说但是上帝有一个原则说，上帝选男人成为一家之主。姐妹。有结婚出来，这个是单身的，都是有家庭的。你让你的男人成为男人，如果他不能的话，你帮助他成为男人，知道吗？这上帝的原则。我单身的。见过一个姐妹了哈，他们家里哈，她又做工，又要做男人的工作，可是她赚钱回来，她男人没有能力赚钱。他在赚钱回来，可是他回家还是做妻子的榜样。他的